蒜头是料理常见的食材，不过最近蒜价从原本一台斤60元涨到160元，飙涨1.7倍，这是近十年来的新高。不止自助餐业者成本提高了，这蒜头的加工厂也买不到大蒜。农委会解释，因为有一批埃及蒜带土块，导致超过了20个货柜检疫卡关，加上疫情影响，国际蒜价上涨，目前要等到西班牙蒜陆续到港之后，价格才渴望回稳。大把蒜末跟泰国虾拌炒，这道蒜头虾关键配料就是大蒜。另外把蒜头放进锅里熬煮，还能变成蒜头鸡汤。炸过的蒜片也能配上牛排。不管中式还是西式，蒜头都是不可或缺的食材配料。但现在蒜头价格贵得吓死人，之前才50-60块，现在100多了，没办法，还是要用啊，要不然菜不会香啊。自助餐业者每道菜下锅也几乎都会用到大蒜提味，一天至少需要3包蒜头。涨价后，每天的成本也跟着提高。走一趟菜场，蒜头一斤最贵喊到190元。一斤半吗？哎呀，太贵了，阿妈是行行也卖啊，这个少的。看看蒜头价格，过去一台斤大概60到70元，现在涨到160，涨幅有1.7倍，是近十年来的新高。尤其每到这个时候，台湾多数仰赖进口大蒜，但是偏偏最近碰上了埃及蒜，因为带土块卡关，再加上受到了疫情影响，国际蒜价从每公吨1200美元也涨到了2400美元，连蒜头加工厂也叫苦连天。因为蒜头全部集中在那个中盘商那边。啊，他们应该就是有听到政府的一些动作，所以他们就现在就一直不放出台湾的蒜头，导致我们价格要一直涨。我农民拢好康的拢无掉啦，农药啦、肥料啦，各项起价啦，根本阮这嘛无啥利润，这一分地换爱30000多的本钱了。蒜农说，他们6月份就已经采收完毕，卖给盘商了。这波涨价对他们一点影响都没有，接下来恐怕要等西班牙蒜陆续到货后，价格才可能慢慢回稳。记者林一峰、方中诚、彰化云林综合报道。从前还有我和